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二蛋。今天跟我的爱车去旅个游，然后咱去码头那边不火车，咱去码头那边看有啥东西吧。都那个啥，今天船也都回来了，我从船上收拾了一下，咱先去那边捡点货，然后看看过几天，要不就出个海，给大家瞅瞅海上啥风景。走着，哎，小车走了，兄弟们，好。哎，伙计们，哎，我小车跑可快了，大家看，哎，老快的，看这些都是挂网的，嘿嘿嘿，我这小车呜呜的呀，走着，哎，哇，好漂亮啊，水天一色，太美了，咱到目的地了，咱下去吧。我到了咱今儿的目的地了啊，这真漂亮，大浪吹得太漂亮了，你看这水草。一起一伏的，你看这水草，真漂亮！哎，这一个反光的，这是个啥？哎呀妈呀！哎呦，这是啥鱼啊？这骗子鱼吗？怎么会吹上来呢？我的天啊！这啥情况？这么大个骗子鱼啊！这个海上应该是浪太大了，把鱼都给吹上来了！我的妈呀！这骗子鱼也忒大了，这。水呢？这忒大了，我这呀！你看这浪一波一波的，我觉得真的就是大浪的事儿。这鱼可能就是啥，不小心给挂到什么东西了，然后就上来了，太大了这呀！行，然后我先收下它哈，然后咱去那边石头滩上，咱看看有东西吗？哎呀妈！这个海一吹，把垃圾全吹上来了，看这多凶啊！海螺，这也有垃圾呢，这谁扔的？哎呀，带走吧。亏着我心好，别缩呀，兄弟，别缩呀，找呀找，又一个，哎，真多呀！这海螺实在是太多了，海螺泛滥。海风吹呀，我心飘飘。海风吹呀，我心飘飘。今天吹上来好多垃圾啊！垃圾真的好多，又是一个，咱都带走垃圾。哎呀，海螺哥哥，我来了！哎，我觉着我捡海螺就是摸海螺这一块比我家船队打的都多。哎，你给我出来！干哈呢？跟谁俩呢？出来吧！这海螺，哎呀，这小肉啊，这又一个小样，起来，给我起来！哎呀，好了，带走啊！啊，太冷了，冻死我了！真凉啊，这水从秋天到了。哎呀！我有点冷，一定要有好东西。哎，啥玩意儿？哎，还有一个鱼呢，咋回事啊这？哎呀，这边风太大了，这边风挡不住，然后我肚子打哆嗦有点。不过好温暖呀！哎呀。这鱼都拍的里边都拍碎了，这鱼让浪给打的，哎，算了，勉为其难的吃了它吧。行，收下吧。今天第2条鱼了，这个浪实在是有点，虽然说我很冷，但是冷风给我带来了好运气。真要是成功的话，必须得先吃点苦。哎呀，这鱼啊真好，找看还有好东西不？小爷今儿整了2条大鱼了，呀！海螺妹妹，我来了！海螺妹妹真多呀！你看这海螺，这海上就是这种天气，老天爷没法让你出去打鱼，但是老天爷会把惊喜送给你。老天爷会把什么大鱼啦、海螺啦都吹上来，哎，这时候海螺健身真的好管用，全是蛋白质。哎，我拿不出来，哎。飞面的粘液太粘了，我得拿这个。哎呀，兄弟，
哎呀，太开心了这样！哎，又一个海螺，真的好多呀！那啥，行，我看这太冷了，主要是我裤又湿了。那啥，咱反正捡了2条大鱼了，咱先上去吧，上去给大伙瞅瞅吧，瞅瞅收获咋样？你看那个海浪，还有海鸥呢，实在是太冷了，今天的风。走着。今天是太开心了，哎呀，这咋说呢？这咋说好呢？你看这两个鱼，多么可爱啊！又可爱，你看这大肚子，好可爱呀！还有这海螺，海螺真是太多了，这个大浪全吹上来了。哎呀妈，有点馋的时候，太开心了，今天实在是。那啥，我准备炖鱼煮海螺吃了啊！那个喜欢我视频的可得点关注啊，每天都能为大家带来开心和快乐。那啥，这期视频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儿了啊，下期视频再见，拜拜啊，朋友们，走了。